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rystal，欢迎大家到我的频道。我不是之前做了一次指甲之后，突然间对指甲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买了一大堆做指甲需要的东西。我买了一个美甲灯，愈创合成的阳光5 Plus 金属的水晶灯珠，127，好多店里边它都会用这个。就美甲店里面不是都会让把手那样伸进去放出来，伸进去放出来，然后烤那个胶嘛，品质如金，烤焦透快耐用。它的镜片也升级了，支架也升级了，也是无痛的。是2倍的功率，还是数码的屏显，36颗灯珠，还有99秒的无痛模式，就是这个灯。杰士达的打磨机 JD201H， 然后是461。买了惠而顺的那个磨头，它是一年保修的，但是我也保修不了。虽然它不是无刷，它是有刷的，但是它的好评率特别的高，所以我就入了这个。这是它的机子本身，是一个白色的。我之所以去买这个打磨机，是我发现好像没有也不行，如果我现在卸它，它就得把它给磨掉，然后把它接在这儿。这是它的一个标配的头，放在这上面的，这是它的头，有各种形状的，可以推口袋之类的吧。我收到东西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海运，然后我就改造了一下原来放我儿子奶粉的一个，它里边有好多的支架，我把那些全都卸了，拆了，拆完之后，现在里边就变成可以手拎的大箱子，里面全是我这次买的东西，还挺夸张的。惠而顺的这个打磨头，这是我做了功课之后评价特别好的。惠而顺的有一个5合1，其实我也不知道它5合1是干嘛的，但是我就是知道它好像相对比较好用一点。这个是它的5合1的打磨头，这是这个蓝色的壳，是这样的，XXF 这么大的一个打磨头，这打磨头好贵啊。这是6毫米的5合1，一个刃径是1.88的火炬状的 F 齿状的俄式的磨头，配着杰士达的那个打磨机一起用的。透明杆的一个扫扫笔，这个是做渐变时候的一个笔，搜了好多功课之后发现的这个。但这个的笔头就会比较密，就你扫出来那个渐变就会特别真实。这是它的一个盖，然后它的刷子这样子，是这个牌子的，好不好用咱也不知道，反正做了好多功课。就是这个刷头会比较细，然后做出来也会比较真实，比较漂亮。 Baby Jean 的一字灯美甲灯68，它大概是3瓦的功率，肉粉色的，去死皮的一个软化剂，叫 Blue Cross， 大概是12块多，是一个35mm 的分装，送榉木棒，跟去死皮时候有关系的吧，韩国的一个牌子，这也是我做功课的时候看推荐的，贵一点，大概是56块多，送磨石棒，是一整个套装，它也是一个去死皮的，它里面这个一个斜的坡度的这么一个叫磨石棒，它是放在这个紫色保护套里，这保护套质感还挺好的，有点那种小翻绒的，一共就15mm。在点点美甲中买的按压瓶，我是买了一个白色的200mm， 就这样按压，按压瓶是个黑色瓶口的，越南的一个死皮剪叫易剪，然后我买的是 D501， 刀头我看他们说只要一掉到地上摔了就剪不断了，一定要注意这个保护的头要保护好，易剪它这个套把这个猫爪子套在上面保护它，盐钻的笔是亚克力的点珠笔，哦，它是双头的呢，这边是一个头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头，这边粗一点，然后这边细一点，镊子的点钻铅笔，为什么白色铅笔说是可以点钻呀？8.5厘米，好不好用的咱也不知道。擎天柱大磁铁18块8，金箍棒大磁铁，点点的镊子，这个头真的很尖。清洁水，我现在觉得我真的好夸张，我为什么买这么大的果味的清洁水，这个是500ml 的清洗浮胶或者是甲面的，然后我还买了一个温和的卸甲水，1000毫升，20米长的，宽10毫米的防黑美纹胶带，你照灯的时候它毕竟是紫外线灯嘛，它一定会晒黑的，时间久了之后手就会变得黑黑的，所以我就提前买了胶带，我买了10支装的这个防黑的手套，但是我肯定不会用一次就扔了，我这么节俭，这是他赠的吗？我不知道。这么一个笔，软硬一次性不掉毛的无纺布洗甲棉送的，这两个钻就是贴指甲的吧。我还买了英和家的东西，我首先买了它一套镀金的笔，是6支，这个笔特别的贵，240，就是这一套笔如果好用的话就可以一直用下去，对吧，一分价钱一分货，这个贵的笔肯定是有贵的好处，笔身是木杆，笔毛是尼龙的毛，还要开笔要用洗笔液去洗它，我终于拆完了，但是真的好好看，它虽然贵真的心情好好啊，底下也有它英和的这个标，还有小蝴蝶，太漂亮了，大圆方，那个圆圆方方的头，粉色的圆方，这个比刚刚那个稍微小一点点，黄色的平头笔，
绿色的万能笔，不大不小吧，这个笔头。橘色的建构小笔，紫色的拉线小笔，拉线笔真的好细。K 套六支太喜欢了，好漂亮的笔呀、啊！买了一套笔嘛，它会送一个100ml 的美甲专业洗笔养护水，开笔还有洗笔的时候用的这个水，然后你可以换上一个这个头就可以了。这是它的一个俄式钢推，20小先放置，避免摔坏。这个是用来推后面那个死皮的硬搓板，3.8块。我看它写数目越大砂条越细，数目越小砂条越粗。这个一个这么薄，一个这么宽，这是为什么？这也是100/180的，一侧是100，一侧是180，就一侧更粗一点，一侧更细一点。英和的调焦棒，我感觉英和他们家平时也不做活动的啊、哦，你们看看它双十一会不会做活动吧？就是拿它来这样调焦的，很漂亮呀，而且是这种有点实木的感觉，沉甸甸的。这个也好好看哦，调焦棒2支，这有什么区别啊？它这边这一支更长，这边这个短一点，但弹性也挺好的，好像调焦是有讲究的，对吧？这是它那个魔镜粉月光，月光，这个我看图真的好漂亮，蹭出来好美。他买了英和家的两个色胶，一个是它的95号，一个是它的 Y124 玫瑰庄园系列。124就是一个它特别好看的裸色，但我不是只买了这个颜色，因为我有整整一大包买的各种各样的胶，因为我做了太多功课之后，我对各种颜色都长草，所以我买了分装，买了超级多。这个我一会儿给你们开。 Y95 也是一个特别好看的那种粉色，这是他家赠的吗？因为都混在一起了，我有点分不清，贼粉的这种大亮片，这我也不知道这是谁赠的，紫紫的这种亮片里边还有点白色。还有这个是买的一个英和他们家的一个美甲粉尘刷，非洲酸枝木粉尘刷，这个毛松松软软的，虽然不能当什么腮红刷之类的面部刷，但感觉真的扫起手来很舒服，上面有英和的 logo。 然后是在可爱指尖美甲店透明的收纳盒，75度的酒精9.5块，然后它会随机送这样的一个喷瓶，95度的酒精13.9块，粉色海绵搓也是100/180。Sunshine 这个牌子，你看它会比英和会便宜很多，但是它没那么好看，是吧？粉色的，但是它便宜啊。28格的一个饰品盒，卸甲的锡纸50厘米长，这样子。我买了2盒，先把它们买了，这样收到了一个送的胶，但我真的不知道这是谁送我的。仙纸妹海蓝之妹06号，这我真没买，我也不知道谁送我的。哎、哦，我的天哪，是这种蓝色的。哦呦，我的妈呀！暂时对这种颜色不是特别感冒。这是我在一个小姐姐微信那里团购买的一大堆，她还送了我这个拍拍胶专用的海绵，海绵密度更大，然后拍拍胶就比较容易拍到，然后她给我装起来的。哇，超级无敌多！因为我刚说了我是那种攻略党，自我动手党，查了很多颜色之后，喜欢的颜色我有都买。我看他们家什么卖的比较多的我也有买，因为我觉得大家觉得好看的肯定卖的比较多嘛。然后就是我跟那个小姐姐聊天，她比较推荐的我也都有下单，所以我买了特别多，600多吧，这样子全是分装。镜花水月扑流萤，月神之泪白桃甜酒，故事的小黄花，还有镜月。我对那个月神之泪还蛮有印象的，因为好像好多人都说特别好看，这个刷出来，但这么看看不出来什么。这个是我买的米扣米他们家的那个亮片的分装，我看都是评价特别好的，是这几个颜色，拍不出来，它真的很好看。这是等风来，这个是星星草，这个是雪绒，这个是苍山映雪，这个是烟铃，这个是薄纱拂袖。这一个分装大概是0.7到0.8克的样子。在他们家买的这个小钻子，买了各种小蝴蝶、镂空的珍珠、蝶钻，你要在线买就会很贵，就很多种特别漂亮的这种素材。这也太漂亮了吧，真的很闪哎。也是小蝴蝶，好闪，好漂亮，好漂亮的一颗颗大的歪的心。温玉兔玫瑰精华油指缘油，这个牌子他觉得这个很好用。这是由霍霍巴籽油为基底的，还有玫瑰花油，是5.5毫升。然后这个也是温玉兔的茉莉精华油，但是这个是茉莉花的一个油。英和的一个免洗亮风，这是一个封层，冰透的封层，这都是它的正装啊，冰透的封层都是15毫升的。建构加固胶，持久底胶，4个英和的大的胶都是功能胶。麻薯建构底胶这个牌子，他说这个特别好用，因为我不太会做指甲嘛，所以我买了一个英和的练习剂，那个的话保质期也是3年，有15ml。他送了我一个英和的强力吸铁石，这个真的好小，简直是个宝宝哦，他俩吸在一起了，就是个宝宝。677墨丁这个颜色，这是他送我的吧，英和的一个建构底胶，英和的一个弹力粘钻胶，这些差不多都是1克。这是英和的 Y123， 也是玫瑰庄园那个系列。Y127、Y99，这应该是什么极白那个颜色？Y02、Y01、Y24。
Y126、Y100 还有 Y50，这些我都不拆了，因为真的太黏了。大家可以去网上去看那些试色博主，然后买了特别多的猫眼胶，M24、M30，因为我真挑不出来，我觉得它的猫眼都好好看。M29 和 M11、M16、M21、M22和 M02、M20和 M23，送了我一根错条，更细一点。因为它是数字大嘛，180和240的一个错条，好漂亮哦！拍拍胶好漂亮啊！你看 P01、P02、05、13、14、18、22、24和42，那好漂亮！拍完了之后就不是这样子看上去的颜色了。我记得我买的都是一克吧，那么多 P02 和 P42，我好像是买了两克，就买两份。嗯，太好看了，包括这个盒子也是很好看，它是 Kitty 这个小姐姐，英和啊、莫丁啊、BBG 啊、花校长、他叶，还有亮片素材，它都是团的。新手小白的一个美甲类开箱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嗯，材料很全，就是要上手了。我希望能够有时间给自己做一下指甲，然后也希望有时间能够给我的妈妈做一下指甲。如果我要以后做到什么好看的指甲，我会 po 到我的小红书里面，希望大家能够去 follow 我一下，也是同一个账号 Crystal Talk， 就是我的小红书。谢谢大家，这期视频就到这边结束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